大家好，这集呢是上个月讲好的大理石转台分享。那我知道你们等很久了，但是我拍影片呢有一个原则，就是我一定要花一段时间使用，我觉得好用而且没有问题，我才会拍影片分享。所以往后只要是我的推荐影片呢，大家都可以放心的拿去参考。那这集要推坑的大理石转台呢，我自己觉得超级喜欢，用过各种材质的转台之后，我应该是回不去了。后面也会给大家看我买过的各种转台，在实际使用上的状况有什么差别。那一样先帮大家重点整理这台的优点。第一个是毫无疑问，就是它整个都很漂亮，就是你放在那边没干嘛也觉得很漂亮，然后你做好的蛋糕摆上去拍照也很漂亮，而且做蛋糕的时候心情会很好。还有就是这台的转台都是花莲制造的，就是台湾的天然大理石做的，纹路都非常漂亮。那第二个是使用上的部分，好的蛋糕转台呢，它一定要很顺，这个大理石转台也没有问题。我测试过它推一下自转，它大概可以40秒到1分半左右。那因为是手工制作，而且我发现可能越大台就是离心力的关系，会转得越久，所以每一台都不太一定，但是一定都可以转很久。接着是实用性的部分，它除了可以抹蛋糕之外，它还可以拿来直接就是你做好蛋糕之后当蛋糕底盘，然后底角的你就可以直接放冰箱，拿出来你还可以直接在上面吃蛋糕，然后吃起来蛋糕冰冰的就很爽。另外你可以直接拿来摆小点心，因为你不可能拿铝合金转台摆甜点在上面吧。像我之前拍影片还有买一个东西，就是自动旋转台，因为我想要拍那个蛋糕在转的样子。那我现在有这个转台，我就不用那个东西了。那你也不用怕说买了一个蛋糕转台，结果只能抹蛋糕，如果学不会还会被家人说很占空间。因为大理石转台它也可以拿来拍其他东西或是就直接放在桌上当摆饰也很好看。我朋友的妈妈还拿来放煮好的菜。再来它清洁方面也很容易，你就是随便拿个干净抹布擦就好了，湿纸巾呢也可以，因为大理石材质它是不会吸油的，你就是擦一擦就好，也不用拿去洗。再来呢，分享一下我之前买过的各种蛋糕转台。其实我最早一开始用的是这种300块的塑胶转台，因为很多人都是这样，就是想说我又不知道我自己做蛋糕会不会成功，那我一开始买最便宜的就好了，就是这个。那我去年有一些影片也还是用这台做的，所以这台可以抹出漂亮的蛋糕嘛，其实也是可以的，但是它会比较困难，因为你看它的速度，就是你要推它一下，它只会转一下，而且是马上它就停下来了。那你的蛋糕在抹面的时候，你就没有办法顺利的抹完一圈，然后你就要一直转这样。那抹面大家知道，其实也不能抹太久，因为你抹太久了，你的鲜奶油就会变得很软，你的蛋糕就会不漂亮。所以我之前拍影片其实都拍得有点辛苦。另外，它这个缝隙其实会一直卡鲜奶油，很不好清。然后它久了，它其实因为塑胶材质，所以它整个都变得很脏，这边其实都清不太掉。那我第二台呢，其实我不知道这个到底算不算，就是在家具卖场买的木头转台，就看起来很漂亮，我想说拿来拍影片就很美啊，很适合。那因为我也很喜欢木头做的东西，只是它应该也不是设计给蛋糕用的，因为你看它还会这样子很不稳，而且我买回来之后，它才发现它其实实在是太大了。你看我买这个是6寸的蛋糕模，摆在上面感觉很像那种要吃合菜的感觉。因为如果是放在这个像25公分的大理石转台的话，我觉得比例还差不多。因为它跟塑胶转台都没有轴承的关系，就是没有办法像那样轻轻一推就自转很久。而且你如果大力转的时候呢，你看它就会像这样，整个都会被你推走。所以我几乎只有拿来拍照而已，就是有点可惜，因为它也蛮好看的。那我买的第3台转台呢，就是这台最常见的铝合金转台。我当初买到的时候，其实我也是觉得蛮开心的，因为它的底座颜色是我挑过我觉得最漂亮的。而且做蛋糕的话，铝合金转台算是大部分人的首选，因为你看它的转速，它其实也是一样，轻轻一推就可以自己转很久。那坊间的蛋糕师傅呢，也几乎都是用这种的。那我上次的铁观音蛋糕影片也是用这台拍的，它其实非常的稳定又好用，价格大概也是1200到1500之间吧。选项上是没有什么缺点，不过这种铝合金转台呢，我觉得拍影片就是没有那么好看，因为就像我不可能拿不锈钢盆来拍影片一样，用途也大概就只有抹蛋糕、抹波士顿派之类的，反正就是抹完蛋糕之后也不能拿来当。对于今天要推荐的大理石转台呢，
老实说，我从古至今没有考虑过要用大理石转台，因为我不知道有没有人跟我有一样的想法。我在搜寻蛋糕转台的时候，我看到大理石转台，我的直觉就是会跳过，因为我觉得它一定非常重啊，很重就不能转得很顺很平滑，那买来下场就会跟塑胶和木头的一样，就是放在那边。那直到前几个月，就是正义大理石联络我的时候，我就有问他们说转的状况会是怎么样。那因为如果是我想的那样，我就完全不会想要拿来试试看。结果他们给我看了他们自己拍的影片之后，我才发现大理石转台其实是可以转这么顺就是跟你脑海里面想的是完全不一样的。我就想说，好，那我愿意试试看，好，那我就会跟大家推荐。那我收到商品之后呢，除了真的转得很顺之外，还有一开始其实我有跟他们说我不想要有地脚的转台，因为我觉得我手会卡到桌子，我不好用。就是你在抹面的时候，然后我觉得抹蛋糕就是要用高脚的，你手会比较好用。那后来我发现其实这个根本不会卡到，因为它很顺的关系，你可以像这样有没有，就是直接用你的指尖在台面上这样转。那所以我担心的那个问题也不存在。而且他们家有各种不同的尺寸和规格，你可以选你冰箱放得下的尺寸。它还有一种像是这种边缘有凹槽的，那这个是有附一个保鲜盖，你就可以把它盖起来。这也是高的矮的都有，后来选矮的，因为我觉得蛋糕进冰箱可以盖盖子保鲜很方便。那这个盖子材质呢是亚克力的，透明度也非常高，它可以进冰箱冷藏，但是不能冷冻。而且它的凹槽其实不是那种很细的，还要拿牙签来刮，你看我食指可以整个放进去，所以它不会有脏东西卡在里面。那这种有凹槽的都是做雾面的，像这样不会反光的。那没有凹槽的话就是亮面，亮到可以倒映外面的世界。那我觉得高的矮的两种我都很喜欢。如果问我说只能选哪一个的话，我会觉得很困扰，所以你们自己决定。那这台有什么缺点吗？我觉得外观和使用上都是100分。不过一开始厂商就有跟我说过，因为这个是花莲的纯天然大理石手工去制作的，所以每一台都不会是一模一样的。那你在转的时候呢，它角度可能不会像铝合金那样就是100%没有误差，它还是会有一点点些微的角度落差，你就是真的要蹲下来仔细观察才会发现。那对做蛋糕我觉得还好，这一点点我觉得不会有什么影响，因为反正它太漂亮了，所以我决定无视这个部分。然后刚刚说大理石因为是纯天然的，所以每一个转台的纹路也都不会一样。我那时候就有跟厂商说我喜欢稍微偏白的，像那种像云朵一样淡淡的。但是厂商跟我说，其实像这种纹路很明显的，才是台湾大理石特有的纹路。因为国外的纹路都比较浅，很多人造大理石也都是长这样，所以很多外国人反而都很想买像我们这种纹路深的。我后来拍的时候也是觉得纹路深的其实也蛮美的，所以你们拿到的时候呢，纹路也是随机的。那我觉得两种都很漂亮，有各自的特色。就我想要再跟大家讲一下，并不是买了很顺的蛋糕转台啊，你就可以抹出很漂亮的蛋糕。因为我们看网络影片啊，人家那个很厉害的都是转台转很快，然后蛋糕一下就做好了，那个真的是要多练习。像我这次用这个转台我练习，我觉得我也有进步一点。像如果你们买回去发现说奇怪，怎么空转的时候跟我的一样很顺，但是抹蛋糕的时候还是觉得卡卡的，那个是鲜奶油的状态问题。你的抹面鲜奶油不可以太硬，太硬的话你去抹就很像踩到刹车的感觉。像我这样用手去稍微施加一点摩擦力，它就会变慢，然后停下来。但是如果我手很轻，就是轻轻的滑，不要摩擦到它，它就还是可以转很顺。所以抹面会卡住是跟鲜奶油的软硬度有关，并不是你蛋糕放上去之后呢，整个变重了，所以抹面会卡住。因为你看我把另外一个转台放上去，这个转台呢绝对是蛋糕好几倍的重量，可是放上去之后呢，它还是可以转得很顺，并不会因为你放很重的东西上去，它就转不起来。所以鲜奶油的状态控制以及多练习还是很重要的。下一集呢会分享这款渐层芋泥蛋糕的做法，也可以加入我的官方 LINE 才不会错过最新影片的讯息哦。以上给大家参考，有任何问题都可以留言问我，下次再见，拜拜。